不要把听放出来，放出来我心情不平衡。你是不是既然啊？他去了班。哥们是不是既然？哥们，喂喂喂，大哥，说话呀！什么叫我会进？我可以打。我的意思是我打得过进，知道吧？不是，你也可以说不是嘛，不要这么高冷。那双战也可以。太，你需要什么阵容吗？吕布吧，吕布吧。肯定是既然，我跟你讲，肯定是既然，我跟你讲。哥们，我不会，我没有吕布，我补 A 吧。你要什么辅助？没有啊，四楼先把吕布拿了呀，先拿吕布吧，兄弟，他老夫子已经先拿了。蓝师傅要什么辅助？蓝师傅，给蓝师傅来个瑶，蓝师傅乱杀。要什么辅助？来个瑶，拿，直接也拿瑶，瑶加吕布，吕布也拿了。真的吗？好，加一你。他抽了个老夫子，我还能出什么呀，兄弟？他老夫子直接二话不说锁上了，兄弟。那我想不到英雄了，那你们给我报一个呀，我不知道啊。不是他混惨了，是我掉太多了，是我比较惨，兄弟。没关系，敌分取自信一点，斧杀，好吧。他妈的，我分是全队最低的，我操！我这是个低分土狗啊，我是个臭土狗。我这把直接破军，我要破军，兄弟，我要勇一点，我要当勇士。我走。是胜利的又一个别称。是凯达也。我被动没了，我被动没了，往后拉点兄弟。中辅都没，中辅没有那个状态了。往下靠了。马斯往后靠点，我看一下红地血就好了。没有打。那个下次去了，我继续看，我盯着呢，哇，我爱的蓝师傅他来了，蓝师傅打了一套这个猫了，兄弟三 buff 该够了。好走，收到。刚在捏，随便呢。啊，你刚刚说什么？好鬼子的，放在边我管不了，我只能打中和管你了。OK， 管我就行了。没事，一 buff 开的凯。下路特，差两秒，撤退，出来了，可闹了，兄弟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，技能不全，撤退，技能不全，撤退，你的脑袋里好像想了些什么，大招还未冷却。完了，走，该进哪个？哎，我应该进他那个蓝的，我的。大招还未冷却。
会冷却。技能不全，撤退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各取所需而已。他困难还是这个奉命指环啊？你们出军团吧，我攻速是够的。猫闪现五分五十。我还想先搞夏洛特来着，他来搞我。他要管线，他要管线，兄弟。有个凯，有个回顾。弱者存在于虚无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我没状态了，兄弟，完了。太快刷了，跟你蓝图一样的。技能还未冷却。我给你们讲个故事啊，我是那个五个人队里，就是五个人分最低的那个兄弟。我比平均分低了五十分，我是低分土狗。你不怎么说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兄弟。应该有个鬼。请求集合。我靠，居然还是个火标凯。哎呀，以前七国一指的是韩信，现在七国一指的是英雄了，好家伙。哎，这红蓝没反还在，舒服。我想了想，还是反甲了。最为慎重的就是反甲了。其实吧，韩信某种意义上也是可以顶替老虎吕元芳那套的，某种的，就不一定要用狼狗来顶替。三二都已经破完了，又有瑶。哎，舒服。这不是炸我？你在我们这，炸我兄弟！凯梅大招，凯梅大，凯梅大，补下路给他限压力。你那随便打呀，应该还没大、啊、是吧？我靠，追杀我是不是弟弟？喂，这把玩的很快乐呀！开始撤退，大招还未冷却。我已经多久没有韩信加瑶打过巅峰赛了？
妖啊，你知道你为什么打不上高分吗？你喜欢的妹，你喜欢一个妹妹，你看一心为什么他分是高分，他喜欢男人，这就是差距，知道吗？高分段只有男同，你异性恋就说明你的实力不行，兄弟，想要上高分就要戒掉女人。怎么会有人有异性恋这种癖好啊？太特殊了。为自己的女朋友发声，我靠，嘎嘎动！真的破军感觉都秒了，但是我小护手，呀、可以，要挡我，帮我挡一下，挡了一刀，没事，住万的，赚的，那牺牲是值得的，兄弟，可以的，好，替我挡刀了，替兄弟挡刀了，好，我认同你这个男同了，兄弟，一波。我不是男同，我操！圣经，哎，这个圣经主要太老了，已经是一年前的番了，该找新的了，兄弟。不是人像啊！那个太老了呀，兄弟，你们都难道就只有我看过棍勇吗？你们没看过吗，兄弟？你们不知道那部圣那个圣经出自哪里的吗，兄弟？可以说说吗？哎，你问老夫子吧，老夫子看过，没关系，不需要记得剧情，兄弟。我来了，哎，兄弟，往后撤一步。龙点了，兄弟们，刷龙了，多拉贡，来多拉贡，兄弟们。等到那个凯，你凯慢一点，走吧，兄弟，走吧。哎呀，我还是喜欢姐妹盖饭，我跟你说，姐妹盖饭当时是真的，我看到12季以来最期待的一集，我就是在等。蓝师傅，打住吧，我感觉有点危险吧，这个不危险，经济领先8000点，双龙 buff， 这怎么说，兄弟？好，我害怕。妈的，害怕是吧？我农民直接中路一放，兄弟。上次有个人说三路全破怎么出，就有点麻烦。没事，很正常，上吧，兄弟，也是大顺风，然后分太低了，队友不行就积了，兄弟。但是这把我相信你们可以的，因为你们分都比我高，知道吧？肯定是因为没有摇，兄弟，没有给你配个摇。不，主要是因为我不是分最低的那个，知道吧？现在我是分最低的这个。所以说就很有安全感，兄弟。只要我是真正的低分，那我们就很好赢。没事，我们按摩高低都行，一星也可以摸，兄弟。这鬼谷要闪开了，注意一下啊。我操，有个土鸡死掉了。有干扰吗？哇靠！快跑！哎，这个瓦格来送了。都是瓦格来送了，兄弟。东北闪是吧？没关系，他们一定回得了家的，兄弟，不用管他们了。继续摸塔。这波对面已经在泉水了，走，没关系，我可以多搞点伤害的，兄弟，我很肉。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你们来找我了，快走，操作一下，吕布过来接我们。妈的，配个瑶乱杀，兄弟。烫死了！我操，一波了，中路一波了，兄弟们！拖住他，老夫子，让他回家。剧情快过来！你们随便打。不用配他剧情。大
大招还有六秒，但是有干扰，有干扰。有干扰，可以可以，一波了一波了。凯梅大招，凯梅大，凯梅大，凯梅大。但他身上带个蓝啊，他大招。我操，乱杀！用的。配这个，配这个，配这个。上路有线，上路有线，上路有线，五大。都有线，都有线，都有线。宝宝凯，宝宝凯，兄弟，一波了一波了。这一刀配不配一个好友位啊？这一刀配不配一个好友位、啊？给哪个哪个哪个护关？是不是瑶啊？不是，他说这一刀会配不配给个好友位啊？他明明是瑶哪来的刀啊，兄弟？但是声音又是他的，没有错呀，兄弟。哎呀，我都说了，我是个低分土狗嘛，只要我分是最低的，那就没有问题了。39输出。平均分2360，还不是得被我个2300的低分的，我操！我们没兄弟们，韩信克，韩信克凯啊，韩信克凯，英雄克制，这属于。主要好尴尬呀，兄弟，每次南瓜，哎，这次还说了一嘴南瓜，兄弟们，完了，没关系没关系，瓜比较大度，他应该不会记得的，不会计较的，兄弟。这个难怪应该不会计较，兄弟们，这个。